听听看哦。没错，这个就是马牌最新的第7代花纹 XC7。现在的新车哦，大概80%以上都没有备胎，刺到钉子没有及时处理，可能就要做拖车或者等待救援。这款马牌 XC7 自动修补胶黑科技，让你中钉不再焦虑，刺到除了不会马上漏气之外，拔起来甚至自己就补好了。另外还有搭载电动车主最爱的静音棉，这些都是标配，不是选配哦。一开就通通嘎给你，不用另外加钱。像我们这种自动修补胶加上静音棉，相当于给轮胎又做了一次轮拱合一。如果一样的尺寸，你会想换这种黑科技轮胎吗？下面留言告诉我。记得点赞。